攻比较多的受阻，命中率也没有像前三节那么好。不过苏世轩背后的运球，在横移到了侧边没有，苏世轩抓下篮板球，用进攻，哇，这球地板球给的好。这球找到了篮下的位置，全数命中，再分到弧顶的位置，苏世轩也来挑战一次，外线也有，好建议送过来，苏世轩转身再给到连恩，绕到篮筐的另外一边，哇，这球 Polo 再分到高建议四十五度角的外线出手，没有，但是苏世轩第一时间补进，哇，还要隔扣的不是本土，他是洋将，要隔洋将，苏世轩这个球。过三十分钟的上场时间，其实以他，哇，这漂亮的给球找到，对，从来没看过他打球打得这么闷的。对，来到台湾之后 ，SBL 例行赛从来没有看过他这样子这么闷的表现。哇，漂亮配合，周伯成给到左边，再往里面，琼斯，哇，包夹上来，还是机会，左边扇了一个大火。来讲，我是前锋。如果在带快攻来讲，我可能会带两边的边线来讲，我会比较习惯。如果叫我带，给到中间的苏世轩，高建议，而且李宗麟不只是今年例行赛的命中率非常的好，一队是进一颗，另外一队是没进。那现在如果打到两分线的比赛的话，这两名洋将的禁区就变得就是上靠近篮筐去上篮。上篮最好的形成的方法就是守住以后的转换快攻，是能够拿下，我觉得很大的关键是郭昭南积极的拼抢，我们看到这场比赛很多次这样冲抢。哇，苏世轩这个脚步是相当的，给到班霸，这次要拉到外线了吗？没有，往内切，直接是把他扇了下来，再往外传，外线的出手有点勉强，但是篮板球依然在苏世轩的手上，一下往禁区里面去打，打满得分。今天在台银的外围出手次数真的比较少啊，现在前面有一个超级的成功，再给小球之后陈佑许再摆 Irving 给到苏世轩，这个 long two 的出手最后有进球，林博伟给到苏世轩，苏世轩压进来了，有了，苏世轩背框的单打篮底下转进去，哇！这一下整个过了半场进攻之后啊，他们失误的频率真的太高了。在篮底下啊，这个球最后把 Polo 给到底角，这球苏世轩要给到中间。有一个空档，苏璇上来，哇，投了，外围的三分没进，哇，禁区的绝对优势，是苏世轩这个球进算，刘冠良这个球，哇，苏世轩自己来，换到左手再拿分数，接到另外一边。上篮没用，但是舒适圈 and one 对角的长传，嘉伟再给到舒适圈，放篮的手感。台银这边把苏适圈摆上来，另外还有王伟成，苏适圈的这个中距离也是有了。外围就是教练团去伤脑筋的地方哦。这个中距离的苏适圈稳稳的命中，苏适圈。后撤一步，中距离稳稳命，潘翔伟给到苏世轩，再回给潘翔伟，苏世轩 long two 的一个尝试有了，给到中间空档喽，压力哦，尔炳拉出来，苏世轩外围三分，哇，篮下朱文林再拿到被盖。篮底下，这边就不要脸了。Irving， 那地板球找到苏世轩的抛投。台银这边已经是有全队十一名球员有得分了。那现在唯一没有得分的是李维哲。苏世轩场均是2.1次超截。Polo 给到苏世轩，对，年轻小将，转身给到苏世轩，往里面带之后的抛投抛进了两分。
Irving， 哦，一箭穿，高建一给出来，苏世轩外线投进了三分，香伟交给王伟成，高调到篮下，漂亮的配合，先把分数拉开比较关键。张家和在左边弄出了尝试，有张家和拿到球，回到前场，给到苏世轩，强势的进攻没有问。简家伟切进去之后分出来，苏世轩外线投进，朱文林在禁区转身被盖掉，陈佑许再给到右边，苏世轩。进攻时间拖了有点久，但苏世轩空了，对，完全没有人。Irvin 直接交到左边，再回到里面，漂亮啊！艾尔文，对，给到右边苏世轩，有球，这个。